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林晓。大家好，我是阿哲，欢迎收听今天的慢速中文播客。不管你是正在学中文的朋友，还是对中国社会感兴趣的人，今天的内容都能帮到你。我们会用最简单的中文讲清楚一个大家常问的问题：中国到底有没有流浪汉？而且今天听完，你不仅能明白这个问题的答案，还能了解中国怎么帮助这些人，遇到类似情况该怎么做。全程都是 HSK 3级以内的词汇，语速也慢，大家不用担心听不懂。没错，我们会把专业的政策变成接地气的话，让每个人都能听懂和记住。阿哲，你有没有被外国朋友问过中国有没有流浪汉这个问题？当然有，很多外国朋友来中国旅游，觉得大城市很干净、很繁华，就以为没有流浪汉。对，我也遇到过。他们说在中国的街上很少看到流浪的人，就好奇是不是真的没有。其实不是没有，只是数量不多，而且不容易被轻易看到。为什么不容易看到呢？因为中国有专门的救助制度，会主动帮助这些人。不像有些国家，流浪汉经常待在街头、公园或者地铁站。那这些流浪汉一般是因为什么原因流浪呢？原因有很多种，有的是因为家里遇到困难，没有钱生活；有的是和家人吵架，离家出走后找不到回家的路；还有的是身体不好，比如有精神方面的问题，无法照顾自己。还有一些人可能是出来打工，结果工作丢了，又没有钱回家，只能暂时留在街头。对，这些情况都有可能。但不管是哪种原因，他们都能得到政府的帮助。所以说，中国不是没有流浪汉，只是我们有完善的救助体系，尽量不让他们长期留在街头，保障他们的基本生活。完全正确。而且每年天气冷的时候，政府还会开展专门的救助行动，主动寻找街头的流浪人员，给他们提供帮助。说到帮助，大家肯定想知道，中国的救助站到底能给这些人提供什么服务？首先，最基本的就是提供吃的和住的。救助站会给他们准备干净的食物和水，还有温暖的住处，而且这些都是免费的。免费的吗？不需要花1分钱？对，完全免费。这是政府的福利政策，就是为了保障这些生活困难的人能活下去。除了吃和住，还有其他帮助吗？当然有。如果有人在街头生病了，救助站会把他们送到医院治疗，医疗费用也由政府承担。那如果他们想回家呢？救助站会帮他们联系家人，还会给他们买回家的车票，比如火车票、汽车票。如果是老人、小孩或者身体不好的人，还会安排人送他们回家。太贴心了。那如果找不到家人怎么办？这种情况也有办法。救助站会通过公安系统查询他们的身份信息，还会在网上发布寻亲信息。如果实在找不到家人，会把他们送到福利院，长期照顾他们。我还听说救助站的住处是分男女的，女性还会有专门的女工作人员管理，对吗？没错，这样能更好地保护每个人的安全，也更方便管理。而且救助站里很安全，不会有人欺负他们。那救助站会强迫这些人留下来吗？比如有人不想去救助站，想留在街头。不会强迫，救助是自愿的原则。如果有人不愿意去救助站，工作人员会给他们送食物、衣服和水，告诉他们求助的方式，让他们有需要的时候随时联系。这样既尊重了每个人的意愿，又能保证他们的基本生活，真的很合理。
阿哲，你能给大家讲讲救助站帮助一个流浪汉的完整流程是什么样的吗？可以。首先是发现环节，有3种方式能发现流浪人员。第一种是工作人员主动去街上巡查，比如车站、桥梁下面、地下通道，这些地方都是重点巡查的区域。这些地方是不是容易有流浪汉停留？对，因为这些地方能遮风挡雨。工作人员每天都会去这些地方看看，遇到流浪人员就会主动提供帮助。那第二种方式呢？第二种是群众举报。如果市民在街头看到流浪人员，可以打救助站的热线电话，告诉工作人员具体位置和情况，工作人员会很快赶过去。那普通人也能参与进来，帮助这些人？当然可以，每个人都能为救助工作出一份力。第三种方式就是流浪人员自己去救助站求助，救助站每天都有人值班，随时欢迎他们。找到流浪人员之后，接下来会做什么？接下来会做登记，工作人员会问他们的姓名、年龄、家乡在哪里，还有为什么流浪。同时会检查他们的身体状况，看看有没有生病或者受伤。如果遇到不会说话或者记不起自己名字的人，该怎么办？那就会采集他们的指纹或者人脸信息，通过公安系统查询，也会在网上发布寻亲信息，希望有人能认出他们。登记之后，就会安排他们在救助站住下来，提供吃的和住的，对吗？对，然后根据他们的情况提供不同的帮助，比如想回家的，就帮他们联系家人，买车票。身体不好的就送他们去医院，找不到家人的就帮他们寻找，同时安排好生活。等他们回到家之后，救助站还会管吗？会的，工作人员会在1个月内打电话回访，问问他们的生活情况，有没有遇到新的困难。如果还有困难，会联系当地的部门继续帮助他们，防止他们再次流浪。整个流程很完整，从发现到帮助，再到后续跟踪，都考虑得很周到。我知道每年冬天天气特别冷的时候，政府会有一个寒冬送温暖的行动，你能给大家讲讲这个行动吗？好的，因为冬天天气冷，街头的流浪人员容易冻伤、生病，所以民政部会组织各地的救助站开展这个专项行动，时间一般从每年10月底到第2年3月底。这个行动和平时的救助有什么不一样吗？不一样的地方在于巡查的次数更多，范围更广。工作人员会在早上、晚上这些最冷的时候去街头巡查，确保没有流浪人员留在街头受冻。而且还会设置临时的避寒场所，比如社区服务中心、福利彩票站点，让流浪人员可以就近取暖。除了取暖，还会提供什么物资吗？会的，工作人员会准备棉衣、棉被、帽子、手套这些保暖的东西，还有热乎的食物和热水，遇到流浪人员就会发给他们。那东北、西北这些特别冷的地方，行动时间会更长吗？对，这些地方天气冷的时间更早，回暖也更晚，所以行动会延长到3月底，确保每个人都能安全过冬。这个行动真的很有必要，能帮助很多人度过寒冷的冬天。没错，政府一直很关心这些困难群众，尽最大努力保障他们的安全和生活。阿哲，如果我们普通人在街头遇到流浪汉，应该怎么做呢？直接给钱可以吗？其实不建议直接给钱，因为我们不知道他们为什么需要钱，有时候给钱可能解决不了根本问题，甚至可能让他们养成不好的习惯。那我们可以做些什么呢？首先，可以给他们送一些实用的东西，比如矿泉水、面包、饼干这些吃的，
或者冬天送一件旧棉衣、一双袜子。这些东西能直接解决他们的温饱问题。对，送这些东西比给钱更实在。然后可以告诉他们救助站的位置和求助电话，让他们去救助站寻求帮助。如果他们不知道怎么去，还可以帮他们联系救助站，让工作人员来接他们。如果遇到生病或者受伤的流浪汉，该怎么办？这种情况要先打120，让医生来救他们。同时可以联系救助站或者派出所，让他们来处理后续的事情。还有一种情况，如果流浪汉看起来情绪不好，或者有奇怪的行为，我们该怎么应对？这时候不要靠近他们，保持安全距离。然后打110，告诉警察具体情况，警察会联系专业的人来帮助他们。总结一下，普通人遇到流浪汉，主要是提供实用物资，告知救助渠道，遇到特殊情况，及时报警或打急救电话，对吗？完全正确。我们要尽自己的能力帮助他们，但也要保护好自己的安全。除了之前说的中国没有流浪汉这个误解，还有哪些关于中国流浪汉的错误想法？第一个误区就是觉得流浪汉都是懒惰的人，不想工作。其实不是这样的，他们大多数人都是因为遇到了困难，没有办法才流浪的。对，很多人是因为生病、家庭变故这些不可抗力的原因，才陷入困境的。第二个误区，觉得救助站的条件很差。其实现在的救助站条件都很好，有干净的房间、充足的食物，还有专门的工作人员照顾，能保证基本的生活质量。我去过一次救助站，里面很干净，也很安静。工作人员对受助的人都很有耐心，完全不是大家想象的那样。第三个误区，觉得政府对流浪汉不管不问。其实中国有完善的救助制度，从中央到地方都有专门的部门和人员负责这件事，每年也会投入很多钱在救助工作上。还有一个误区，就是觉得流浪汉都是坏人。其实他们大多数人都是善良的，只是运气不好，遇到了困难。我们不应该歧视他们，要尊重他们。没错，每个人都可能遇到困难，我们应该用善良和包容的心态对待他们，给他们一些帮助和温暖。今天我们聊了很多关于中国流浪汉的话题，阿哲，你能再总结一下重点内容吗？好的，首先，中国是有流浪汉的，但数量不多，因为我们有完善的救助体系。其次，救助站会给流浪汉提供免费的吃住、医疗和返乡帮助，救助是自愿的。然后，每年冬天有寒冬送温暖行动，保障流浪人员安全过冬。最后，普通人遇到流浪汉，可以送实用物资，告知救助渠道，特殊情况及时报警。总结得很全面，希望今天的内容能帮大家了解中国的救助制度，也能改变对流浪汉的一些误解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有用，记得给我们点赞、收藏这个视频。关注我们的频道，下次我们会带来更多关于中国社会文化的慢速中文内容，帮助大家轻松学中文。你有没有在街头遇到过流浪汉？你是怎么做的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和我们分享你的经历。感谢大家的收听，我们下次再见。再见。